北极号只是俄罗斯新一代核动力破冰船项目的第1艘。除了北极号之外，俄罗斯还计划建造4艘该型核动力破冰船，分别命名为西伯利亚号、乌拉尔号、雅库特号和楚科奇号。目前，俄罗斯是全世界破冰船数量最多的国家，总数超过了40艘。对于这样的实力，俄罗斯似乎还不满足。今年7月，俄罗斯宣布开建功率更大的领袖级核动力破冰船俄罗斯号。据俄媒报道，它的动力是北极号的2倍，它的排水量甚至超过了俄罗斯目前唯一的一艘现役航母库兹涅佐夫号。